Hello，大家好。那我今天要来介绍一个我自己做的 Arduino 的警报器。大概就像这个样子。它这边会有一个，这边会有一个黄灯、红灯，还有一个蜂鸣器。然后基本上我的设计就是，当平常比如说我们晚上要出门了，那个房间会是暗的，那这个时候这个小灯就会亮。然后当灯打开的时候，然后因为它接触到它有光，所以这蜂鸣器就会开始叫。好，那这个时候也不能让它一直叫啊，所以我在这边设计了一个按钮，这样子，当它一直叫的时候，你把按钮按下去，那接下来它就不会叫了，它会换成红灯在亮，这样子，就算它没有叫，红灯亮，我们也可以确定这个机器是正在运作的。那等到下一次比如说要出门的时候，那我们就会按这个 Arduino 的重新启动的按钮，这样子它就可以重新 run 一次。那现在来简单示范一下。像现在是亮的，它接收到的是亮的，所以它就一直叫。好，像我这样子把那个光笔电阻那个压掉，它就会黄灯亮。然后那这个时候它要一直叫，然后我们就是按开关，它就不会叫了。那这时候换成红灯亮。好，大概就是这样子。那接下来接着讲关于 Arduino 程式的部分。